卡钳碟盘都换新的，这螺丝锈成这样子不换，看不懂，真的是看不懂哎。来看一下这刹车卡钳碟盘都换新的，吉隆凯料理啊。但是你看一下这螺丝锈成这样子不换，你觉得这样对吗？这客人一定会问嘛，老板，螺丝锈成这样子会不会断掉啊？卡钳跟碟盘这样换一换，应该2、3千块应该跑不掉吧？如果换原厂的可能要4、5千，但是螺丝又不换，你们是客人，你们能接受吗？我是不能接受啦。好险这不是我修的，我一定不会干这种事情。拜托各位，你们要去车厂保养，如果车行没有帮你换，可以跟老板说哦，安全性顾虑的那种小螺丝钉一定要更换，嘿碎掉那个小钱没关系，我们该花的要花。哦，跟老板讲，帮我换掉，钱我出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安全非常的重要。你是否也在意安全性的疑虑？有遇到这样的状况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处理？赶快私讯 Hanson 哥，我这边帮大家处理。